哎呦，丫头，这点钱呐，那哪够买米的呀？只能买糠。爷爷，求您给我点米吧。哎，不成，回去吧。啊，外面下雨了，快回家吧。求求您，求求您了，我们家没米了，我妈一天都没吃饭了。那钱也太少了，是不是啊？回去吧，回去吧。求求你给我一点米吧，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你行行好，行行好，给我一点米吧，给我一点吧。